个比较可以先从理论开讲。例子是，我们事实上第一件做的事情是，我们可以引入一些变数的概念。例如说，我刚刚讲的有加法跟乘法。好，那原本我们是直接测说到底它确实跑了多久。那大致上啊，一般来说，假设我们不考虑各种结构上的优化的话，我们可以假设说，做一次加法固定多少时间，做一次乘法固定多少时间。那假设说以前是做一次乘法是1万，然后做一次加法是1。好，那你事实上就可以写成是，然后我们现在可以考虑就是两个做法在比较，就是说假设一样的一件事情，一个只要一个乘法就好了。其实好像不止，我想一下。好，就讲它找一个乘法就好了。然后一个就是它要做n 减1次的加法。然后这个例子一个最简单就是说你要知道1乘以1万是多少之类的。然后你可以把1加个1加1连加个9999次，总是可以做出来。或者是你可以直接用一个乘法。啊，这是一个很烂的例子啊。好，然后假设这两个在比较，那事实上你就可以把它用数学式写成，它需要的是每一单位要1万的时间，然后它就有1次。下面只是每单位1的时间，它乘以 n 减1次。好，看你是1乘上多少嘛？这个 n 这边刚刚例子指的是1万，那如果你是1乘上，比如说5万，或者是不用是1，比如说2乘上5万，你也可以选择把2连加个49999次之类的，好，它就会有这么多次。好，那我们可以先写成这个样子。那写成这样子总是有些好处的啊，例如说你这边可以写成，不要是1万跟1啊，因为刚刚说的这可能有一天会变嘛，那我不妨就写成 a 跟 b 好了。好，可以写成这个样子。但是 a 跟 b 都是某一个固定好的值，对于某一个时间点来讲，它不会让你变。好，现在我们要比较这样的做法，哪一个比较好？那在刚刚的例子中，如果说我今天假设数的范围都是1000以内，好，那1000乘1000，你会发现说，那我干脆用加的算了，反正它也就加999次。可是你做的是乘法，就要说1万次的运算，好像听起来乘法比较糟。所以这就是一个例子，是说，这两个好像时好时坏，要看 a 跟 b 是多少，还有 n 是多少。不过在复杂度里面的时候，我们就会想说，其实真正关键点是怎样？是这个问题到底有多复杂？为什么呢？因为你想想看啊，有几个因素。第一个是，我们这个常数有一天会变。如果我们今天评估的方式仰赖于这个常数的话，那有些常数变了，我们的评估就不准确了。所以，这是第一个理由，我们应该要去想，这个常数也许影响不是那么大。第二件事情是，通常我们要做的都会是很大的问题，因为你今天是要给电脑做的，你不是给人类做。如果给人类做 ，n 本来就是小的，就是不管它很复杂，就不管这个东西运算很复杂还是很简单。对人来讲，其实 n 小就挺困难的。但是你今天是要给电脑做，如果我 n 动辄10万、100万的话，那是不是我在 n 很小的时候比较差？这就不是什么很重要的事情了。对，所以这复杂度的世界里面，他说，我现在讨论的是这个问题到底有多复杂啊？举例来说，像如果是上面这个做法，它事实上就很不复杂。为什么？因为不管你是怎么样的运算，不管你是 n 是多少 ，n 是多大，它就是固定1万单位时间之后。或者是 a 单位时间之后，它就会给你一个解答。好，但这个问题思路就复杂得多了。为什么？因为所以你 n 越来越大，它要做的操作会越来越多，它就需要大概 n 这么多，就顶个差1，不是很重要。它就大概需要 n 这么多个操作才行。那我们可以再做一些比较嘛，比如说，有时候我们会需要说，我想要知道，比如说全班两出友啊，就是。应该说，比如说，我们现在要出去户外教学，但是我们班经费不够，只能够补助5个人出去，对啊。然后老师决定30个人抽签抽5支，然后选这5个人出去。然后假设有一天你就想说，我想要知道到底有多少种方法是可能最后的结果。那如果会数学就知道这是西山式曲路，但是有可能有一天你就突发奇想，我就把每一个组合通都印出来试试看。好，那这样是多少？这样是非常恐怖的西n取5嘛，那这样它是 n 减1、n 减2、n 减3、n 减4，然后下面除以5阶。好，这东西看起来就复杂更多了嘛，因为你 n 是10的时候，跟 n 是100的时候，哇，这
差距非常大。如果说 n 是100的话，大概就差了10的5次方这么多倍，对不对？所以一口气就会让你的问题增长很大。好，所以事实上这就是一个比较说，你可以看得到，虽然两个东西，乍看之下可能会有一些常数的问题啊，例如说你先取5，还要仰赖于你算出一个组合需要多少时间啊。但假设那些又是另外的常数 c 的话呢，那事实上你会发现，这个 c 跟我们不重要嘛，因为你像假设以这个跟这个比好了，不管你 b 多大，就算你 b 到1亿好了，我 n 很快其实就可以超越你了嘛。就算比如说你1是10的8次方了嘛，所以我只要 n 只要成长10的2次方，我就可以超过你了。就算 c 是1，对，所以真正比较重要的，事实上是有关于 n 的这个部分，因为 n 变大变得很快。那想想看，如果是这么复杂的式子，它一下子就整个运算跟我就会剧增，那相较起来，其实就不是那么重要了。好，所以复杂度其实有一点像是跟自己比较的概念，就是说你现在关心的其实已经不再是说，这个问题它绝对在某种环境下算多快，而是想要问说，当我现在 n 越变越大的时候，你这个问题会变得多困难？如果说你现在 n 变大一下下，你就不会做了，这是不是有点像是说你在玩围棋的时候从9路变成19路那种感觉，才多了10路而已，你就突然间觉得战局变得很难控制，这代表说这件事情很复杂。但是有些事情，比如说把10本书排列整齐，跟把20本书排列整齐，对你来讲可能就没有变得那么困难，那就可以知道说这件事情比较简单，这个是复杂度这个用词的由来。好，所以这个东西第一个就是说，第一个事情就是，你把原本要实测出一个精准的数字，把它变成一个函式，然后你是针对这个函式去做评估，而不是针对它绝对的结果做评估，就是复杂度想到的第一件事情。所以像我们现在就已经用一个函数的结果把它弄出来。好，那一般来说我们会有一个简单的符号叫做 t，t 就代表说，这个算法就是一个做法，它的时间上的就是是讲时间，其实讲空间也是有用，但是一般来说，我们大部分都在估时间，所以通常是用 t。tn 代表说，假设这个问题里面它变数只有一个，像这个变数只有一个，那跟 n 的关系会是什么关系？那以第3个例子来说好了，你可以写成 c 乘上 cn 取5嘛，这就是一个数学表达的方法。好，那像刚刚讲过了，这两个东西是完全不同水准的嘛，因为这东西它成长实在太快，跟这个不能够比较。那这两个东西某种程度上还是不同水准，它成长是没有这个这么夸张，至少在 n 很大的时候，你看它还是需要 a 的时间就够，可是这个可能就会变得很大，所以这两个东西也是不同水准。所以我们事实上再来是哪些家伙同水准？那你仔细看看就会发现，例如说以这个家伙为例好了，如果我现在有另外一个家伙，它长得像这样。我就直接 n 的5次方好了，就没有5阶了，也没有那些加1减1的问题，是吧？这两个东西，它在成长的水准上有没有很大的差距？确实会有一些差距啊，但是这两个东西事实上差距没有那么大，因为刚刚提到嘛，像这个 c 啊，这个5阶啊，这都是常数嘛，1这都是常数，这在 n 很大的时候影响没有那么大。那至于假设说我们都已经无视这些东西，那事实上就是 n 乘上 n 减1再乘上 n 减2这一串再跟 n 的5次方比较。但事实上，如果你很有耐心与毅力和勇气的话，你可以把这一串展开来，你就会发现它事实上应该是 n 的5次方减掉，可能是10吧 ，n 的4次方，然后再一串。好，那这一串里面什么东西是最重要的呢？事实上，其实就是最高的这个降次，因为这完全跟这个是同一个道理。因为当你 n 很大的时候，比如说 n 已经到1亿了，那你 n 再加1，那这个东西它就会变得非常非常大。比起来，这东西好像它还成长一点点而已 ，n 的4次方。所以当 n 很大的时候，事实上真正决定这整个东西的规模的是 n 的5次方这个项，而不是 n 的4次方这个项。因此，像这种东西，事实上它跟 n 的5次方，感觉是同一个等级的。大家可以听懂我的意思吗？到这边，好，所以我们就会用一个符号来表达说，它大概跟谁同等级？我们可以用大 O 这个符号来表示。但大 O 不只是那么单纯意思，但是我们先讲它就是这个意思。
然后表示说，它事实上跟 n 的五次方是等级。那你会说，我能不能够不要写这样？我能不能够写什么 n 的什么3乘上 n 的五次方除以4阶？当然也可以啊，因为大家讲的是同等级的概念。那一般来说，我们会把它画成一个我们人类看起来觉得最干净简洁的那个样子。像这个我们就会把它写成 n 的五次方，我们不会还多一大堆常数在里面。但事实上，他要说的这只是说这个东西啊，事实上跟这个括号里面的东西是同一个成长的水准。好，到这边还 OK 吗？这是我们符号的表达方式。好，那有些时候我们并不是可以这么直观地看出来啊。比如说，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它们都是多项式，当然可以比较。可是如果今天不是多项式呢？比如说，有没有可能会有一个东西它长得像这样？或者是也不用加一啊，我不知道。好，像这个东西应该不难看出 Tn 是什么东西吧 ？Tn 应该会是2的 n 减1次方之类的东西 ，OK 吗？因为T1是1，那 T2就是2乘上1就是2，T3就是2乘上2就是4，那事实上就会等于2的 n 减1次方。好，那2的 n 减1次方跟 n 的5次方。这要怎么直接的比较？是不是就比较没有那么容易了？当然，一个方法是你可以带一个很大的东西进去，比如说 n 的5次方，你可以带 n 是100，啊，你就会看到是10的10次方，但是2的100次，2的99次方已经不知道算到哪里去了。对，好，所以你就会觉得说应该是2的 n 减1次方就大一点。好，所以有时候会有这种情况啊，可是这种情况你好像就没有办法很简单的比较两个时间复杂度哪一个比较大。所以事实上，真正的时间复杂度，它有一个比较严谨的定义。那这个定义可能会带一点极限的概念。所以你有没有学过极限这种东西吗？好，没有，没关系。有一点概念就可以了。就我们这边还不用到太困难的极限。好，那它的符号是长得像这样的。对。好，然后下面上会写一个条件，然后这个会就是条件。好，这是目标。好，这是结果。这是一些数学上习惯的符号。好，那我们什么时候会说一个东西？F(n) 是一个跟 n 相关的函数，例如说，这个是一个 F(n)，这也可以是一个 F(n)，它都是跟 n 相关的函数。我们什么时候会说这个样子呢？那就是说，事实上，大 O 的概念是这样，就是说我可以定出一个函数，那这个函数呢，是你的上界，就是说，你这个 Tn 啊，在最坏情况下，表现也不会比这个函数很差。例如说，这两个东西是同等级的，那当然就可以说，哦，这两个就表现就伯仲之间没有谁比较差。所以你应该看得出来，如果常数有差的话，实际上运行的时候是会有差，不过这在这两度里面并不重要。所以你事实上也可以同样写它是 O(n) 的6次方，因为大家会讲的是说，你不要比这个东西差就可以了。它要求其实非常的怎么讲，有非常微小的心愿啊。所以它事实上它讲的就是说。事实上，他讲的是这件事情。啊？对，有点类似那个，有点类似，不是因为它要可收敛，它到0也不是啊。就是 Fn 它必须要是一个比 Tn 成长的还要至少要一样快，或者是更快的函数，你才可以说 Tn 是 O(f)(n)。好，那它事实上要求的是这件事情。好，我这样写你一定看不懂，所以我们就来举个例子。好，例如说，
像以这个例子，这两个来比较好了。我们这个 Fn 就是 n 的5次方嘛 ，n 的5次方。然后我们下面就写出 c 乘上 Cn 取5。好，那这个东西它会变成什么样子呢？这东西在 n 到很大的时候 ，n 到无限大的时候，它事实上可以写成上面是 n 的5次方嘛，那下面我们刚刚写的是 c 乘上5阶分之1，然后那一串嘛 n 减1。好，那刚刚说的到 n 很大的时候，其实这一串跟 n 的5次方是差不多的东西嘛，大家可以感受到这种东西吗？因为刚刚说 n 的5次方减掉10，n 的4次方，在 n 很大的时候，其实那个减10的 n 的4次方有点像在抓痒一样，就是像是我们会在算物理的时候，其实到第2阶层以外，就是说 n 的3次方以后，我们就会忽略，我们通常只会算 n 的5次方减10，n 的4次方。但是那还是因为你的 n 还是足够小，当你 n 更大的时候，就是那个 n 的4次方真的没有什么影响力，所以事实上在 n 够大的时候，它又可以写成大概，其实也不会说这可以写等于啊，可是在 n 很大的时候，这叫趋近于，就是很接近，它并不是等于，很接近这个样子。好 ，n 的5次方，那这东西会变成什么呢？会变成7分之5阶。那这是一个常数，好，所以我们会说，这样写是没有问题。我可以说 c 乘上 Cn 取5，它是 O n 的5次方，这个是 OK 的。好，那类似的，我能不能说它是 n 的6次方呢？那事实上，我们就是把这边改一下 ，n 的6次方。那这边变成怎样？就是这边就加一个 n。好，这个东西当 n 很大很大很大的时候，它会变成什么样子？它应该会变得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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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就无限大。因为你这就只是一个常数，一个常数乘上无限大，还是可以是无限大。所以这东西就会趋近无限大。所以我们也可以说，c 乘上 Cn 取5，它是 n 的6次方。好，那你就会想啊，可是这个东西不就是 n 的5次方吗？这个，对吧？这个老妪能解啊，就是。随便找一个长帽看，知道说这个应该是 n 的5次方才对啊？怎么会说还要故意找一个松松的 n 的6次方呢？那事实上这样讲也很这样设计，事实上也是比较贴近人性啊。因为你可以想象得到的是，可能会有一个人给出一个演算法，这演算法超级复杂的，但是它运行得很好。大家可以听得懂我的意思吗？总是会有这种 case 嘛，比如说你总是会有一些情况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过就是遇到一个问题，然后你想了一个方法，然后这方法也不知道是对还是错，但是他连续解了好几题都对。对，然后这时候你就会开始觉得说，这方法说不定是对的，但是说实在，你没办法证明它是对的。有些时候会是这个，但事实上在估时间复杂度也是这样，因为以后的算法会变得非常非常复杂，你有些算法还做一些奇怪的事情。例如说，他会说，如果我遇到什么情况，我就不要继续做下去。虽然看起来合情合理，可是你不知道什么时候会遇到这种情况。对，类似这样的情况的时候，他可能就没办法那么好的估计它的复杂度啊。可它复杂度其实是 n 的5次方，可是它乍看之下看不出来啊，它没办法分析出它到 n 的5次方的境界。但是它很明显，至少不会超过 n 的6次方。那你就可以说，我知道它不会比 n 的6次方还差，会不会更好？其实我不知道。这种情况是在比较复杂演算法是很常发生的。这是为什么？通常我们在讲演算法的时候，复杂度会用 O 这个符号来表示。好，那如果说你今天有一个很精确的复杂度的话，那我们就可以用另外一个符号来表示，它叫做西塔。好，所以这是极限的部分。那西塔则是说，当然这事实上精确定义并不完全是这个样子的，不过这边就为了让大家比较好了解，就先用这个比较宽松的定义。大于刚刚忘记讲它大于0，因为如果趋近于0的话，这通常是代表说下面这东西比较大，
对，所以趋近于零虽然它是一个常数，但是它并不代表这个复杂度是可以用大 O 表示的。好，那如果说你现在很确定，现在这个是确切它是 n 的5次方的话，那它是解出来应该要是一个大于0的常数。那举例来说，像这个 case， 你看出来，假设是 n 的5次方的 case 的话，那这边就没有 n 了。像这个 case 之后，它解出来就是一个常数，没有任何的 n， 非常的干净，然后它也不是0，然后它大于0。像这种情况，你就可以确认说，事实上这样的关系是一个西塔的关系。那西塔的特殊的点就在于说，它既然这个是一个 constant， 那意思就是说，你把这个 T_n 跟 F_n 上下颠倒之后，也不会有所改变哦，就是因为就是变成是这个常数的导数嘛。但这常数它既然是一个大于0的常数，它的导数也会是一个大于0的常数。所以也就是说，如果是西塔 n 的话，你就可以说它们两个是完全相同的复杂度。所以我们就知道说，事实上西乘上西 n 取5这个 n 的5次方是一个完全相同等级的复杂度。但是它跟 n 的6次方就是不同等级的哦，因为如果你这样算一下，它应该会是一个就是趋近无限大的东西。那你把它导过来，它就会是0。你就会发现它们两个就并不是一个等价的复杂度。好，这就是复杂度的基本的概念。那这边讲的就是说，忽略常数的这些做法，这是复杂度的想法。好，那好，那有这样之后，我们就可以来做一些简单的复杂度的小练习。因为通常听完之后是觉得很有道理，可是真的要用的时候我不会用，所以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些最平易近人的演算法，然后我们来看看复杂度长什么样子。好，举例来说，我们现在把一些东西做排序好了，然后这东西一定大家都会，大家有学过什么气泡排序吗？有都有学过吗？对，好，那气泡排序可以快速的写一下吧，用笔好了。这边讲的是要有1条大，大概是长得像这个样子，对吧？好，那你有办法知道这个东西的复杂度是多少？假设我 n 个元素，那排完这些东西大概复杂度是多少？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你觉得大概跟 n 是什么样的关系？这个SWAP就是那些操作。好，我们有几个选项。顺便让大家了解一些常见的复杂度。最想的是 O1，O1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假设你解出来像这样的常数啊，那基本上它跟1应该是同一个等级的嘛，因为1跟任何东西相处之后都还是一个常数嘛，所以 O1 就是一个复杂度等级哦。它就是说，不管 n 多大，我跟它一点关系都没有，我就是一瞬间就可以解出来。但也不仅仅一瞬间，说你要运算2天，但是就是可能说 n 是1跟 n 是100万都是算2天，那还是 O1。好。然后第二种复杂度可能就是 O_n， 第二种复杂度可能是 O_n 的3次方，还有 n 2次方，然后还有3次方。然后这边比较简单，给大家4个选项选的话，来上到下面依序是 A、B、C、D， 你觉得是 A 的举手？好，然后觉得是 B 的举手。觉得是 C 的举手，觉得是 D 的举手。好，其实这是非常有趣的问题，就是说，如果你某一个时间点举的手的时候，你后面全都要举手。就是先不管这题答案是什么，假设你在某一个选项，比如说你在 B 举的时候，你 B、C、D 都应该要举手才对，因为他还记得是上一届嘛。所以如果他是 O_n 的话，他也是 O_n 平方，他也是 O_n 3方，这是第一件事情。对，这种考题很白烂，可是它确实出过全国赛。
他就会问你说，你家就问你说，这个有一个演算法，我们那时候知道它就是 n log n 演算法，就是说它是 n 平方演算法，然后你就开始思考说，他到底是想问我知不知道大 O 的概念，还是他只是纯粹自己脑包出错题目什么之类的？对，后来他真的是要考你会不会有大 O 的概念，我是觉得蛮无言的。然后对，但是好，总而言之，先不管那个。好，所以为什么它是 O1 呢？如果你是觉得是 O1，不要选 O1。能不能讲一下为什么你觉得是 O1？比如说你先讲。因为我觉得阵列再怎么长，当然也是这样一个往后调，一个往后调，一个往后调，这样调过去。所以跟 n 的大小没有关系，它调整次数之类的。对啊，就觉得是这样。OK， 好，那你觉得呢？哎，就是你看，就是不用担心害怕，就这样觉得，哦，直觉性的，啊，那还有吗？哦，没有什么想法的话，你可以想象的是，这时候你可以想象它有几种操作。比如说，我们真的把 SWIFT 写出来好了。如果你真的不知道它要做一些什么事的话，所有方法会是我们会需要一个 temp。好，大概是长这个样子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过程中会有几种操作呢？这整个演算法里面会有几种操作。第一种，等号 ，OK 吗？好，第二种加法，加法在哪里呢？在这里，你会有一个 i 加加 j 加加法，然后这里，这里。换一支，啊，换一支，好，它照起来，还真的不太清楚。好，然后第三种是比较运算，这也是一种操作。等号这边也有了。好，所以事实上，我们可以怎么样分析这件事情呢？就是说，在这个挂号里面啊，假设它真的进来这个这个大挂号了。不管它是在什么时候进来，这里面基本上就是做3个等于操作，然后2个加1操作，对吧？这边当然是假设说你存取这个是不用那个，事实上这整个里面可能最浪费时间就是这个啦，就是你要存取一个位置，其实是很浪费时间。不过先不要理这个，我们就它只考虑一般想到的操作哦。所以我们总共有几个操作呢？就是1、2、3、4，好，就5个操作。但是基本上都辅导都是关键告诉我们不用理它，它告诉我们这里面东西可以擦掉。它只要里面的操作跟 n 没有关系，那就是 O1 的操作。你可以把它当成好像就做一个操作一样。好，那假设我们现在从这边这个角度来看，好，这里面有可能会进来，有可能不会进来。那我们就不用去算期望值的问题了，我们就假设最坏情况，就是说它每次都发生好。一般来说，不少都是发生在评估分析在那个就是最坏的情况下。因为你可以想象的是，你写了一个程式，然后有机会跑2天，有机会一瞬间出解，你能不能跟人家说，我告诉你，这程式会一瞬间出解？不行，你要跟人家说，我这程式要会跑2天出解，因为你就要知道最坏状况。就人家就好像那个台铁误点的时候，他宁愿就是报长一点，他也不能报太短。不能够，是啊，台湾台铁就没有这个问题，因为它那个会动态变得越来越污点这样。不过一般来说，如果说你要晚到，你要跟人家说，你最晚30分钟到，你不应该，比如说跟人家说你10分钟后会到，结果过2天才到，这是不可以。所以一般来说，辅导队我们会一般来说啦，会评估的是最坏的状况。那我不妨就假设他很衰，每次都要进来调整一下好了。那他进来光是这一步，他就要多2个操作嘛。2个操作之后，还会再加上刚讲的5步操作，不过没关系，你就会知道说，反正5加2还是7啊。总而言之，这里面东西也跟 n 没有关系啊，所以就是 O1 的操作。好，所以事实上我们刚刚很复杂的程式码就变成这个样子，我们来算时间复杂过程。好，接下来讲到这步的时候，我们就要想这东西跟 n 有没有关系。如果说今天我 n 是100万。那我要做几次？比如说，先不管这里面有万，
我要做几次这个等，这个等于对，我要做几次这个等于，我要做几次这个加法。基本上每 n 多一，你这个回圈就要多跑一次嘛，你至少就会再多一个加，再多一个等。再来就是你每圈每跑一次，你还是要跑一遍刚刚讲的那7个操作哦，虽然他们是 O1，OK 吗？所以事实上你这边要做的操作数量应该是，如果我现在先用数值精确一点写出来，又没水了，有点头笔哦，没什么够长。好，你要做 n 减1个操作，然后乘上刚刚那么多个操作。比如说，我觉得先把原本的写出来，7、8、9，操作。那事实上都可以写成，你会发现它其实你可以去把它都画成大 O， 再想成也没什么关系啦，这是大 O 的一个特性。OK 吗？就是说，随着 n 变大，你每多大一点点，它就需要再多常数的操作。那也就是说，假设你固定都是要做9个操作，那你 n 是10，它就是做90算了，就不要理那么简单，就是做90个操作。你 n 是20，它操作数量就是变成2倍，n 变2倍，操作数量就要变2倍，所以它是跟 n 的是一样的成长阶级的。所以光是在这一层的时候，它就做了 O(n) 个运算。所以算完了，我们可以把它擦掉。好，然后最后呢，你又有一层跟刚刚完全一样的，是 O(n) 次的操作，那每次都要做 O(n) 个运算，所以就变 O(n) 平方。好，这就是泡沫排序法的复杂度。好，所以其实当你真的完全没有任何灵感的时候，你可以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看回圈，因为假设你里面做的东西是，就是你看一看，好像都是固定，都是常数跟 n 没有关系的东西，你就把它看成 O1， 那你回圈有几层，有几个 n， 你就把它乘起来，基本上大致上就可以是那个复杂度，所以应该说至少会是那个复杂度。所以如果你有一天你会看到这样 ，i 等于1到 n， 然后 j 是1到 m 好了。然后里面叭叭叭叭叭，那不管这里面的东西复杂度多少，那它起手就至少要有 O(n)(m) 那么多的复杂度了，对吧？所以最新手入门的时候，你可以做的事情是看回圈，就是你看回圈，大概就可以知道它要做多少复杂度。所以看程式码是简单的程式里面一个很好判断复杂度的方法。所以这是一个例子，它是 O(n) 平方，那我们就获得第一个排序演算法的复杂度，然后这是 bubble solve。所以我们找个地方把它记录一下。泡泡排序法。好，那有没有学过第二种排序演算法？有听过第二种排序的方法？随便一个。啊？哦，对啊，你可以用内建，可是你不知道它做什么。我要你知道它做了什么的排序，或者是我日常生活中随便给你一堆数字，你要怎么排序它？应该有很多很创意的方法来的。例如说，其实我自己第一个会想到排序法就不是泡沫排序法。如果是我的话啊，我可能会说，我就假设就好像说你要开榜单一样啊，你要把一群有分数的人，然后排出他们的顺序，那我会找分数最高的人是谁？因为分数最高，你只要记得分数最高那个人的分数就好了，然后就一路看下来，因为比他高，因为比他高把他再换掉，然后找到之后就说，这是第一名，然后把它移出那个榜单之后，提到第一名那里去，然后之后再找一次分数最高的人是谁，然后就把它提到第二名去，这样其实也是一个排序方法。好，那像这种排序法就是说，你每次会选择出一个人，然后把它排到正确的位置。像刚泡沫排序法，它过程中，你只能够知道说，这东西一直在变好。但事实上，每次可以确定的其实也就一个人而已。你可以确定说，第一回合最大的那个数字可以到最后面去，第二回合次重可以到它正确位置去。但事实上，它某种程度上跟选的排序法还蛮像的。它每次其实也只能把一个人好好摆好，而且它没有讲那么明白。那事实上，我刚刚讲的就是讲明白的版本，你事实上也不用选择。那选择的时候，你要怎么做呢？
是不是？其实从程式码看起来也是类似说，我要选几个人，我要依序选出前 n 减1个人嘛，或者是我就是刚刚说依序选出前 n 个人好了，干脆一点。好，然后每次我要怎么办呢？我事实上可以好好的运用阵列啊，例如说有这么多个地方，是不是有这个阵列？然后我先找到第一名在这里，然后我就把它放来这个位置，把这个家伙跟它交换。好，所以现在第一名在位置1了，这是对的。好，那接着我再从我这时候我已经知道前面这一个已经是确定好的，这边还没确定。那我就在这边找分数最高的，然后一样把它跟第二个交换。然后到找第3名的时候呢，前2个已经确定好了。好，确定好了。那我就再从这边找最大的，最小的，然后把它放到正确位置，这样就 OK 了，我就不需要另外开一份空白的榜单了。所以，然后。它给我长得像这个样子，然后这点就是你会开一个变数去储存说，到底谁是目前的第一名，他在哪一个位置，然后这里面就是那一堆判断。好，这就是一个选择排序法大概的样子。好，那为什么里面点不用写呢？因为等一下反正也要擦掉，我们就不要浪费时间。所以以服那些里面之后，你也是判断说有没有比现在最大那个大，最小那个大，最小那个小，有的话就跟它交换啊，或者是改成说它才是最小之类的。所以其实里面也是一些常做的操作，所以这边会是 O1。好，这两个是同一层哦，这是有缩排过的。好，然后接下来这层抄完之后，我们来拆这个，那抄从 I 到 N， 所以它会是怎么样呢？它会是，我们不妨就把 I 也当成变数好了，就是说 O N 减 I， 只是这个 I 是外面给的 ，OK 吗？好，那接下来我们看这句，这句它就是把两个元素交换而已嘛，它就是一步操作而已。但里面可能会做一些事，就像刚刚讲有3个操作，但是没关系，它就可能是 O1。你看到复杂度分析变得非常简单，我们根本不用管它到底做了几次，我们看跟 N 有没有关系就好了。说实在，我们不需要知道。好，那这里面做了2件事情，那这2件事情，其实你都做了之后，你当然可以写成 N 乘上，比如说 O N 减 I。加上 O1， 可是这边就会用到另外一个复杂度的概念，就是相乘的时候大致上可以直接乘，那相加的时候呢，事实上大致上是取大的。为什么呢？因为大家可以想哦，例如说我刚刚讲的 n 的5次方减到10 n 的4次方，这东西你也可以想成这2件事情是分开做的，对吧？就好像说刚刚减好像不太合理，用加好了。就好像说，你先做一件事情，它不了就是 n 的5次方；再做一件事情，它不了就是10乘上 n 的4次方。事实上，你可以想成是分开做的，就变成说，好，就你先做这件事情呢，然后再做这件事情，就像在这里一样，你先做这件事情，再做这件事情，这样分开做。可刚刚我提到啊，如果你真的写这样的话，你就知道说，真的影响者是谁？是这个嘛？因为它成长实在太快了。所以，当然这2个东西相加的时候，它事实上就等于这个。那这刚刚我们就说过，它应该是 O N 的5次方，不是吗？好，所以当你遇到复杂度相加的时候，它事实上是把这2个东西里面取比较大的那个，就规模比较大，所以这个还可以接受吧？对，好，那可以接受的话，我们这边就擦掉。然后这边呢，我们就知道说，这2个东西它们是相加的关系，那显然是这个 n 减 I 看起来大了一点点。把它擦掉。好，所以现在问题来啦，这里面有一个 I， 那我们要怎么办呢？好，那我们不妨我们现在还不知道结论长什么样子，我们就老老实实的算算看嘛。它事实上就有点像是说 n 是1的时候，那就是 n 减1喽，然后 n 是2的时候，也就加到0。那加到几项呢？就用一下公式嘛，再加下底乘以高。
除以2。哎呦，我们发现它是2的 n 平方减 n， 所以基本上它还是一个 O n 平方演算法，对吧？所以其实你就会发现说，像这种有那种设计，像1到 n 啊，然后下面 j 是 i 到 n 的啊，其实基本上就只是多了一个1/2的常数而已。那其实你正式里面可以就不要写 O n 减 i， 你直接写个 O n， 其实通常结果不太会有很大的改变。好，所以 anyway 我们刚刚就是很直接把它算出来了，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选择排序法其实好像也没有好到哪里去。好，所以这边就展现了一个复杂度的特性，就是你可以比较了。像以前我跟你说，我有抛排序法跟选择排序法，你们两个在老师面前实在是很难争论说到底谁的演算法比较好。但是事实上就是你们两个说法差不多好，也差不多烂。好，这是复杂度要讲义。好，那我们还可以介绍更多的排序算法，不过讲到这里，我们可以先给大家再做一些复杂度的练习题。好，举例来说，我们写几个常见的复杂度，一种多项式的复杂度。n 平方大家看好了，这样子 n 阶这样子，2的次方，3的次方。好，下一个。好，这几个都是很常见的复杂度。我们先来比较一下这复杂度的大小关系。好，首先大家觉得哪一个是最大的？你如果真的不知道的话，你可以随便带一个数字进去，比如说带 n 是100之类的，算2的100次方可能就有一点困难。不过你可以假想一下。我觉得比较困难的应该是这两组之类的。这两个到底哪一个大呢？所以我们可以用一个奇怪的排序法，我们就用泡排序法啊。我们说，大家觉得 n log 有比 n 平方还大吗？那大家知道什么是 log 了吗？应该要知道了。对。其实 n log 怪小的，因为对，其实 log 它降得非常快。例如说你 n 是20亿好了，你开 log 差不多才30而已，就是 log 2为底的话。对，这些 log 是很小。好，那 n 平方跟 n 阶哪个大？应该蛮明显是 n 阶的吧，对吧？你就带 n 是100，就是不可算，就是可算。好，那 n 阶跟2的 n 次方哪个大呢？为什么是 n 阶？因为一个是全部乘以2。啊？一个都是乘以2啊，一个就是从1乘到1。对，这是一个很好的比较方式。你就看到后来，它乘以的都是一个很大的数值，可是它还在乘以2，你就可以知道说这个家伙一定有一天可以超过它。好，所以一样的道理，我们应该可以把 n 阶放在下面。然后2的 n 次方跟3的 n 次方，当然看起来是3的 n 次方一定会更大。好，那我现在问的是这两个会不会一样大？是 3的 n 次方还是2的 n 次方？就是这两个是不是同一个复杂度？能不能说两个是等号呢？可以这样吗？可以。为什么？因为都100次啊。啊？都100次啊。真的是这个样子吗？感觉上。对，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定义拿来用。好，你可以随便找一个2的 n 次方来相互代表，那当然就是2的 n 次方哦，对吧？我们来看2的 n 次方是不是 O 3的 n 次方，就可以知道了。但是它的等号的话，其实就是这个啊，就是其实问他们就是西塔，2的 n 次方是西塔3的 n 次方呢？那我们就可以把单一极限你试试看，3的 n 次方，2的 n 次方。好，那在 n 到无限大的时候是多少呢？它是3/2的 n 次方，所以它是无限大。所以它并不是一个大于0的常数，所以你可以知道，它虽然2的 n 次方是 O 3的 n 次方没错，可是3的 n 次方并不是 O 2的 n 次方。
3的 n 次方是比2的 n 次方还要大，而且还大了蛮多的一个复杂度。好，这个是一个牛刀小试，大概它原本数就是这样，只要改点就可以了。好，那有这样牛刀小试，我们可以再看一个一般新手最容易错的。我们现在把 O 的 n 阶留下来，剩下就比较简单。它跟 O n 加1阶是不是同一个复杂度？建议大家可以直接丢进去做，通常结果还蛮明显的。我觉得上面应该是不一样的，感觉上有。觉得是一样的举手好了。好，那觉得是不一样的举手。大家是信心不足嘛，都要举起的找 OK， 就是如果人家问你说这个问题 yes 还是 no， 你不管怎样都一定要回答一下，就是代表说你有想过这个问题，这样是很好，因为如果你没有想过这个问题的话，这样人家说他是错的，你也不知道为什么。对，所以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丢进去做嘛。事实上，我们知道他们两个要一样的复杂度，那必须丢进去之后，它需要一个大于0的常数，不可以是无限大，也不可以是0。好，所以我们就把 n 阶跟 n 加1阶丢进去，然后把 n 取它无限大，然后这东西不就是 n 加1吗？那这东西就是趋近于无限大喽。所以这两个是不同的复杂度，所以这就不能马虎了哦。好，那你想说，加1这么严重，那不然我们来看看另外一组例子。那这两个是不是同一个复杂度？不一样。觉得一样的举手。好，那觉得不一样的举手。好，那我们一样再来算算看。2的 n 加1，2的次方，这样是多少？这样是2。所以不管 n 多大，它都是一个2这个常数。所以它们两个是一样的复杂度。可以理解吗？就是说，不管怎么样，我就是比你多1倍的时间，那确实就没差啦，对吧？但通常会这样想，就是说，有时候，例如说我们平时运算一下，说明这两个跑一样快，对不对？有些时候是这样。那刚刚讲的是加1的部分，我们现在来一个更困难的，就是说，其实那个应该要写属于啊，其实等于就是我们懒人习惯，但是确切的讲法应该是要讲属于。因为这是一个集合，因为你想想看，一样是 O n， 它是不是很多个不同的 f of n 都可以是 O n， 所以 O n 应该是一个集合，它里面有包含各式各样的函数。好，应该说 O， 这样对不对？f of n 可能是，例如说 n 啊、n 加1啊、n 减1啊、2n 啊、100n 加3啊之类的东西，有可能是100n 加 log n 哦，因为 log n 比很小，对吧？刚刚说加法可以变成取大的，然后这都是 O n 的类别。那我是不是可以说，有些东西它至少是2的 f of n， 那它会是跟2的 n 次方是同一等级？我们可以这样说吗？这其实是最困难的。好，所以大家可以想一想。好，大家已经买定离手了吗？确定好，我们就可以来看看喽。你觉得这样还是同一这句话是对的吗？就是如果这样的话，那就有这样，这样是对的。好，你觉得这样是对的，举手。你可以凭你的直觉，就是有时候看你直觉对不对也是很重要的事情。好，
那你觉得这样是错的，那你就举手。好，那我问一下哦，如果你觉得它是错的，你是觉得它是错的，还是你想到为什么它是错的？你想到为什么它错的就举一下手。好，没关系，这非常重要。就是说，第一件事情它是不是对的？答案是用这个东西根本就证明不出来。你可以理解我的意思吗？就是你用这东西，你只知道这个条件，你要做出这个结论是做不到的。简单来说，你没办法直接证明它是对的。如果不相信的话，你可以做做看，你会发现这答案还蛮，就是左边跟右边的东西有一点差距的。好，那但是如果你真的不知道的话，你就带数字就知道了。所以我不妨举个例子，这东西可能是什么？它可能是 n 嘛，有可能是2n， 对吧？刚刚说这都是啊。如果今天带 n 进去的话，2的 f of n 次方就会变成2的 n 次方嘛。那这东西是不是属于 O 2的 n 次方呢？这个对。可是如果你今天带2n 呢，它会变成怎么样？它是不是其实等于4的 n 次方？那4的 n 次方应该很明显要属于 O n 4的 n 次方了吧？那这东西根据我们刚刚的结论，不是应该是这个样子吗？我们刚刚知道一样是 n 次方，但是底数不一样，其实是不同复杂度，所以这个就错了。所以这个命题是错的。好，这个例子可以接受吗？所以这告诉我们说，其实有时候你就是多带几个例子啊，多戳几个，然后看一下矛头对不对劲。如果刚好都戳对了，那看可以试试证看它是不是对的。那如果说证起来觉得怪怪的，那可能就多看几个例子。一般来说，比较简单的情况都是可以这样解决的。好，那看看时间好了，11:43。好，那复杂度的认知大概就先到这里。那我们先下课一下。